欢迎收看北京卫视养生堂节目，我是月月。今天呢，我们的节目要从一条胡同说起。大家看，现在呢，我来到了东荣县胡同。我们北京的观众都知道啊，这个东荣县胡同最早呢是荣县胡同很长的一条，分成两段，一段叫东荣县胡同，另外一段叫西荣县胡同。那么在40年代的时候呢，在这个东荣县胡同里住了一位京城的名医。这位名医啊，医术高明，所以每天这门槛都被踏破了，来求医问药的人特别多。这位名医开的方子也特别珍贵，比如说，如果一个患者拿着这位医生的方子到药店去抓药，这药店的人啊都特别想把这方子珍藏起来。一方面是这是老人家的墨宝啊，另外一方面就是这位医生的医术太高明了。今天呢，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呢，将要展示3张这位老中医的方子。我想问问大家哈，这个有没有1954年出生的观众呀？有1位、2位、3位、4位、5位，有那么5、6位1954年出生的观众。为什么问这个问题呢？因为今天要展示的3张方子是1954年那一年开出来的。我们来看大屏幕，大伙儿仔细看看，能不能够通过老人家的这个字迹看得出来里面有什么药？我可以稍微剧透2种，有一种叫还魂草，还有一种可以说成是中药当中胃黏膜的创可贴。仔细看看，中医大夫开药这个书法功底可以看得出来很深厚。也讲一讲哈，3张方子的主人就是因为在这3张方子的帮助之下，在当年免去了开刀之苦，现在已经92岁高龄了。为此呢，特别啊，把这3张非常珍贵的方子贡献出来了。我们也是特别派出了一队人马去到当地，把这3张珍贵的方子带回了演播室。我们去看看。春节刚过，74岁的中医大夫施小莫施老就踏上了旅程。北京到成都，这是一次将近2000公里的远行。施老带着他的学生远赴蜀地，去拜访一位已经耄耋之年的老人。这是一个我父亲啊，在1954年看过的一个病人。那么老人呢，初一时候给我一个电话，他说我有一个珍藏了65年的跟我父亲礼物给我，所以不远千里的亲自把这个礼物呢迎回北京。3月里的成都下起了绵绵细雨，似乎是为这次充满温度的见面增加几分诗意。施老一行来到位于成都金牛区的9里小区，随着会面的临近，每个人的心情都多了一些复杂的情绪。一位是74岁的中医大夫，一位是92岁的长寿老人，被一份保存了65年的特殊礼物联系在了一起。哎呀，太棒了！您保存的方子现在还在。还在。敲门、拥抱、寒暄，钟老从床头柜的暗格中取出保存了65年的3张方子，亲手交到施老手中。床头柜里面，我搞了一个夹层，这个夹层只有我知道，也只有我打开，因为我喜欢这个方子啊，我就一直留到我今年91岁了，还能够活多久，谁也说不清楚。今年是初一晚上，我就打电话给施老，我说你父亲给我这个处方呢，准备交给你，当面交给你，就万无一失了。究竟是什么样的3张处方，在65年前救了钟老，并让他如此健康长寿呢？这个短片看完之后呢，整体感觉就是非常的有心哈。一位是患者，90多岁高龄了，非常有心。当年呢，这个施金墨，京城4大名医之一的施老，他的方子珍藏了65年。另外一个有心呢，就是施小莫施老能够到成都去，把这3张方子带回来了。那今天呢，我们的舞台上也是非常的温暖，我们会看到中医的传承，不仅是医术的传承，更多的是医德的传承。所以下面呢，我们用掌声欢迎非常重量级的来宾来到我们的舞台上。我们要欢迎的是施金墨的儿子
学术传承人施小莫，以及施小莫的学术传承人李志老师，掌声欢迎，欢迎两位，欢迎施老，欢迎李志老师，欢迎两位。施老好，辛苦了，辛苦了，李志老师好，来，两位请坐。大家看啊，这就是我们特别从成都钟老先生家里拿过来的方子，非常的珍贵，他也珍藏了一辈子。咱们在现场，咱一个一个展示一下，也让镜头给大家好好的看一看。这都已经给裱好了啊。施老又见面了哈，这次还带着使命去了趟成都，然后把这个施金墨施老的3个方子拿回来。您以前见过这3张方子吗？见过，以前也见过，但是见的复印件。见的复印件对，2005年成都同仁堂开业啊，那么请我去参加开业典礼义诊，结果我就在义诊的过程中有个。精神矍铄的一个老人家就挤进来了，哎，我说老人家您要看病啊，得排队挂号啊，不能插队，您不能插队，人家后边该有意见。老人说我不是看病，我1954年我这个咳血，不明原因的咳血，结果呢，我就在成都医学院诊断不清。我想上北京吧，那时候我刚25岁，老人家说，我25岁我就到北京来了，我到协和医院，给我诊断说，不像支气管扩张，因为成都医学院诊断它是支气管扩张的科学，和这成都医学院诊断不一致，那么协和医院诊断不一致，我就去北大医院，我到北大医院呢，又一个诊断。这个诊断书我都保存着呢，说诊断不清啊，咱们打开看看。要把这儿切开是吧？开胸。啊，开胸啊。对，开胸以后看看到底为什么。他说我这不行，我刚25岁，哪能开胸啊？我还有工作啊什么的。他就说，干脆我不看西医了。京城呢。我听说有个4大名医之一的施金墨，住在东荣县胡同，我去找他吧。我就找他吧。这3张药方呢，就是1954年您父亲，当年开完药方，我给复印。我今天就为了感谢，您的父亲，我就把这3张复印方呢，我。送给您哎，我一看我非常高兴，那是14年前了。对啊，05年看到了复印件，对，看到复印。19年把原件带回来了。哎，这个19年呢，初一给我打电话，我想把我今年已经92岁高龄了，我就想把原件呢，我不保存了，我想把原件送给你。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照片里，钟老90多岁了，目光如炬，面色红润，表达口齿非常的清晰。谁能想到20多岁的时候，这是别人要给他开胸啊？不仅吃了这个施老的这个中药没开胸，还这么健康的，现在已经92岁高龄了。我们在这儿祝这个钟老可以活到120岁，130岁，好不好？咱们都保重身体。那看到这儿啊，我们就想带大家一块儿去看一看这位钟老。当时刚才我们听到施老讲了，都要开胸了，他到底是什么一个毛病？怎么回事？我们也是特别采访了一下钟老，来看短片。今年已经92岁的钟老是一位退休多年的技术干部。钟老的一生基本都在祖国的西南部度过，结婚生子，工作生活。只有那次年轻时的远行，让他多年后说起还是记忆犹新。我在成都啊，那个时候是吐血，1个月2、3次啊，大口就吐啊。检查了以后呢，确诊不了，就坐火车嘛到北京了。27岁那时是北大医院一个挂号，挂的胸外科。那个时候就准备动手术胸外科。哎，检查完了以后啊，他又不下这个结论，我就跑到协和医院去了。他说：“你这个病还不好下结论。”我心里面就不舒服，我就看中医吧。那个时候的这个施金梅住的那个地方叫做什么？荣县胡同。啊，对，叫什么胡同？
当时马上就找，你找到那个地方了，他那个房子啊，中间一个桌子啊，恐怕有5米长吧，两边就坐满了人了。那个司机妹嘛，就那个王梅，他就说啊，什么有这几钱啊，他就跟我说回去怎么弄，哪里买，怎么吃，吃多少，吃了以后嘛，也咳嗽也少了嘛，很平稳了嘛，感觉很舒服对吧？我又去复诊了他自己再吃一点吧，他又开个大房子，第2个药棚了啊，有第2个药棚。第3次去的时候呢，他才一把这个药吃了就可以了，你就可以回去了。啊，就好了。原来我1个月呀，要咳几次大口血，要咳几次，啊，所以自从那个测了以后啊，慢慢就好了，很平稳的，就是一个健康人呀。27岁1个月大量咳血，西医无法确诊，究竟是什么病？史金墨的3张药方是如何药到病除，并又护他健康的过了65年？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北京卫视养生堂节目，本节目是由足力健老人鞋独家冠名播出，专业老人鞋认准足力健。足力健老人鞋温馨提醒您，春季出行注意脚下安全，防滑保暖，平平安安。看看这个短片啊，大家就会觉得哦，这3张方子是这么回事，是去了3次，就是不断的要调整方子，是这意思吧？是。那第3方吃到多少就基本上就好了呢？第3次去的时候，基本上就没有再咳血哦，没有再咳血了。然后师老嘱咐他呢，你回去按照这方子吃够2个月，你基本上就好了。然后他回去按着师老方子吃了2个月，吃完了以后，60年没有再犯，60年没有再犯过，这真的太棒了。这就看出来咱们中国这个传统医学啊，真是一个贵宝。讲到这3张方子，也要讲到钟老当时的那个表现，他咳血，这个在中医看来是个什么毛病呢？从这方子看，还是肺的毛病。有的人说啊，是结核可以咳血啊，支气管扩张可以血，那么肿瘤也可以咳血，啊，或者是小血管被咳破了，也会咳血。那么从中医的角度呢，中医认为是肝火犯肺。肝火犯肺。对，肝火，肝呢，中医讲属木，这个肺呢属金。中医讲木火行金，木的火燃烧起来，行金就是刑法的刑啊，木火行金造成的。所以就肝火犯肺，肺是焦脏啊。对，很娇气的。李志老师先给我们解释一下这2句话是什么意思呢？这个话实际上肺为焦脏，就是大家常说的很娇气嘛。冷一点也不行，热一点也不行。那么它既恶痰涎之理，就是我们老百姓说的嗓子里憋一口痰，你都觉得特别的难受，你要把它排出来。那么犹畏火炎之朔，那么其实呢特别害怕呢火呢热的呢来去灼烧它。其实我们在这里呢也有个类似的道具可以模拟一下这句话的意思，做实验是吧？来看一下刚才这个师老讲的肝火犯肺到底是怎么回事？是这个是吧？危险吗，李老师？不危险。我还要把它点着是吗？对，把它点着，有点上化学课的意思。这是肝火是吧？月月呢，实际上这个点燃的酒精灯呢，就代表燃烧的这个肝火。那我多远点？有点害怕了啊，特别害怕气球。好，那么这个实际上这个圆形的现在气球呢，就代表着什么呀？代表我们人的这个特别娇气的肺脏啊。那么当这个气球遇见了很热的火焰的时候，可能会发生什么？一定会肯定会爆炸呀。我们模拟的其实是爆炸，但实际上并不是说我们的肺真的爆了。那大家可以想一下，如果是我们的血管，就是肺上的血管被这样的一个看不见的火去灼烧的话，那么血管破了之后，血管里边的血就会怎么样呀？流出来，就会流出来，然后呢就会咳出来。所以我们其实是用这个打比方告诉大家。那既然讲到是肝火犯肺，那春天是不是应该养养肝啊？好像春天这个不同的季节是对应不同的脏腑嘛。春天好像
就是应该养肝的，那是不是也从另外一个角度说明，如果春天不好好养肝的话，就容易出现肝火犯肺的这样的情形呢？其实我们可以说几个咱们老百姓生活当中啊，可能自己特别有体会的。第一点，我们总是会说这个春天啊，这个气温回暖的时候，所有的微生物这时候也容易出来，特别是哪儿呢？呼吸道，感冒呀、咳嗽呀、肺炎啊等等这样的问题，这是第一点，容易发生在春季。那么第二一个呢，很多人这个眼睛叫湿麻糊啊，就是这个东西开始增多了，我就明显感觉这个肝火比较旺了。现在血压这个感觉脑袋总是晕晕的这样的感觉，所以这个时候呢，肝火旺的时候呢，也是容易发生在春天的时候，大家容易出现急躁呀、易怒啊等等这样的情况。专家告诉我们，现在正值春季，万物生发，身体可能会出现肝火犯肺的情况。当我们肺脏出现问题，咳嗽咳痰增多时，就可以用到施金墨老先生第1章处方中的2对对药。养生堂现场就将其中1对对药泡成了茶，发给现场观众。到底这2对对药如何帮我们调理咳嗽咳痰的问题？它们在使用上又有什么区别呢？李志老师，我们一边发一边讲，好不好？好的，大伙儿都已经口渴了，来看一下，要是什么适应症，咱俩先说好。这个实际上呢，藏在我们施工给钟老的方子当中，它是用来化痰的。就是最近嗓子不太爽利，然后呢有痰的观众，就可以举手示意我。你看，举起来40多杯，怎么发呀？我们数一下，一共咱俩才8杯。这么多人有痰的观众，大家这个热情啊，我已经感受到了。我们把这个方子记下来，然后我们可以在家里自己煮一下。阿姨好喝吗？好喝，好喝哈。我看都干杯了是吧？没了。跟我们说说里面有什么呢？喝得出来吗？味道怎么样？味道挺好，有点苦苦涩涩的。喝下去会有清凉的感觉吗？我是猜的啊。有。最近是嗓子怎么了呢？嗓子有点疼。有点疼是吧？就觉得不舒服，老是觉得紧。对，这个对症吗？李老师说到的有点咽喉肿痛的感觉，其实这个方子里也有，但是不在阿姨喝到的这个杯茶里。明白了，明白了。就是如果说有痰的话，这个方子会更适用一些，对吧？一会儿您把这方子记下来，原方抄回去，就全对症了。好嘞，明白了。那我们好好看一看哈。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就是3章。施金墨施老的方子当中，其中1章，这是第1章，对不对？是的，是的。所以刚才呢，阿姨在品尝的这杯呢，其实祛痰的、化痰的这个茶饮呢，就是我们方子当中的第2对药。其实月月，你发现了吗？我们的施工的开方子啊，它共性的那个字儿，比如说治。那个上面第1个字儿治用蜜制过的那2个药呢，都是用制过的，所以它就并排而行，所以那是第1对2个药。治字在上面，然后那2个写在下面。一个是白钱，一个是百步。这个你大概能猜出来了。然后你再往下那个治，那么2边分别其实就是阿姨现在手中的这杯茶饮。来，咱们先猜右侧的这个，这叫紫苑。紫苑紫苑。那么你的左手侧的呢，跟它并排挨着呢，就是化红。所以这一对呢，答案就是紫苑化红。这是什么呀？没听说过啊！没听说过呀。其实很多人对这个名字都有点陌生，是吧？那么我告诉大家啊，紫苑它的小名呢叫环。你想，当一个人如果一口痰上不来的话，有可能会怎么样？要了生命，是吧？对，很重要。那么它还有一个特别跟现在比较潮流的发型，叫什么？叫脏辫儿马上就懂了，原来长这样，是不是有像小辫儿？所以它还有一个别称叫紫小辫儿。这个药是干嘛用的？因为这确实是，你看我们在养生堂听了这么多年的课了，好多观众头一次听说这个药。这个药特别大的特点呢，就是化痰。那么它的特点大家怎么理解呢？无论你是咳嗽的时间是长点啊，还是短点啊，是刚刚得的呢，还是得了很久，到底是虚症啊，还是实症，到底是黄痰呀，还是白痰的时候呢，这个紫小辫呢，就是这个紫苑呢，都有一定的化痰效果。它相当于在我们的呼吸道这个气管的位置上呢，给你增加一点水，给你增加一点液体，让这痰呢能够容易的咳出去，就是给你送出去，给你送出去。哎，对了，我不知道大家在生活中听没听到过一个化痰的西药叫木舒坦？听过。
听说过吗？好多人家可能听说过，所以有的人为了更加形象的记忆，他说：“嘿，那这个就是相当于中药木梳檀。”哦，化痰的化痰的。好，那还有一个，还有一个就是化红，也叫化橘红。可能很多的那个叔叔阿姨对陈皮比较了解，像我的父母亲啊，那么也很喜欢吃完这个橘子之后晾干了，说是陈皮。但是化红不是陈皮的那个红。它是柚子，化州柚子的，哎，你看看，柚子，你手里拿的，就浮在这很顺手啊。原来这就是化红是吗？对，它是接近于成熟的时候的这个皮啊，然后入药而做成的啊。所以这个化橘红呢，它是什么呀？它是燥痰啊，就是燥湿化痰。你可以理解为这个痰太多了，一汪一汪的啊，怎么样，一口一口的，哎，它可以怎么样呀？它可以让它缩小一下，所以是燥湿化痰，是化橘红的特点。所以两者搭配在一起呢，那么就更加有利于我们的痰啊变得小一点，变得轻快一点，赶快从我们的身体当中排出去。所以是化痰的一对药啊。明白了。所以刚才我们观众喝到的是这个茶饮小方，对吗？对，紫苑化红茶，紫苑能够让这个痰呀从我们的呼吸道里出来，化红呢能够燥湿化痰，所以两者加在一起呢，其实对于这个有痰的这个情况的话呢，能够排痰就比较容易。明白了。这个禁忌是没有痰虚咳的人不能用哈，就是有些人其实他是有点那种像干咳，就是我是嗓子里并没有什么痰，干咳无痰的人，那他既然是希望痰能够出去，如果你没有痰，只是有些咳嗽的话呢，其实不太适合于他，那么特适合刚才我们看的第一对药，明白？还记得吗？第一对药有一个共同的字就是治啊，对，然后还有一个是白字开头，能够降气化痰，白钱，对，然后在它的旁边呢，还有一个润肺止咳的，叫百步。梳理一下，就是其实施工的第一对呢，更适合来去止咳，哎，就是大家看见的治白钱降气化痰，治百步润肺止咳啊，其实它更强调的配在一起去止咳。那么刚才的这个紫苑化红呢，配到一起呢，更强调来去化痰。那有痰的话，是适合这个，是的，有痰啊，痰黏呀、痰多呀、痰稠啊等等的话，那如果是比如说是干咳无痰的话，用的是白钱和百步。白钱百步白钱是什么？百步又是什么呢？刚才我们讲了，白钱其实更强调它是往下走，叫降气化痰。你没发现这人一咳嗽说就老说这个气儿往上走吗？所以他强调的是降。那么这个百步呢，更强调是润肺。其实刚才我们讲了，有的人的咳嗽他可能痰不太多，他老说我的嗓子干干的、痒痒的，比较不舒服。所以呢，很多人说什么缺水。那就来给你润肺止咳，所以两者配在一起呢，更适合这些有咳嗽的情况。明白了，就是说有痰跟没痰，它用的是不同的药。是的，其实我们有痰和咳嗽的时候呢，先化痰，然后第二步马上再跟着再去止咳顺序不要弄反了。那个刚才说的那个紫苑化红茶，平时是要煮呢，还是可以就是用热水去泡就可以呢？这个如果水温高一点的话，其实直接代茶饮，泡水喝就可以了。泡就可以。是的。专家告诉我们，春季咳嗽咳痰多发，治疗时需要先化痰再止咳。我们可以运用施老的一组对药紫苑化红，帮助燥湿化痰。用法：将紫苑化红各10克，开水冲泡代茶饮，无痰虚喘者禁用。若只是干咳，则可以用施老的另一对药白钱百步。白钱降气化痰，百步润肺止咳。用法：将治白钱和治百步各6克，开水冲泡代茶饮即可。阴虚肺燥或肺火大者禁用。所以像施工开方对药是一个很重要的方面，还有什么特点？除了对药呢贯穿于这个方子的始终之外呢，其实在中医当中，除了讲道地，还特别讲炮制。中药炮制，对啊，中药炮制，就像我们老百姓说的，您家里的食物买回来，您得有这个什么样手法才能做出一道特别好的菜一样。所以中药也是一样，经过很好的炮制之后呢，入药以后的效果就截然不同了。吃筋膜的方子中非常讲究中药炮制，很多熟悉的中药炮制后，药效更准确，使用更精巧。
节目现场，施老的第一个方子中，选出了4种利用不同方法炮制的中药，在大品上展示了这4种中药炮制后的样子，地品则是这4种中药炮制前的轮子。现场的4名观众通过手中的序号，将大瓶和地瓶中炮制前后的2种中药配对，看看大家是否能看图识药。有生地，有丹参，有莲子，还有仙鹤草。来，我们这边4位观众来下来，咱们试试看，好不好？这个黑乎乎的是1，然后这个像这个红薯的是2，然后那边是3、4。把大屏幕上的药对应在地屏上，看看是哪一味药。1、3、4都有人选，然后拿着这个2号的这个阿姨，不知道自己到底应该站在哪儿。第一个东西呢是黑的，这黑的特别像什么？像灰儿，特别像碳类的东西。那其实呢，我们在这里面呢，哪个东西炒的像碳类的，其实有一种草，它炒黑了以后就是第一种的这种状态。第二一个从土里来的，你看多汁儿，还带着土，特别的怎么样？新鲜，哎，所以第二一个应该这个字里藏着一个生。那第3一个呀，你看看这个我们哪个名字当中是有红色的啊？对我们心脑血管比较好的，它呢是用过特殊的一种炒法，但是至少有红色的。我们名字中剩了莲子和丹参，阿姨应该过来找我来，对吧？哎，对。第4一个呢，看着有点硬，感觉好像那个它也是什么的籽儿之类的，所以就剩下一个阿姨，那个旁边应该名字里含有这个籽儿的，蒙也差不多了。这几个阿姨现在都站对了。现在就是正确答案了，1是仙鹤草，2是生地，3是丹参，4是莲子。是的，明白了。谢谢4位，谢谢，请回，谢谢李志老师。我觉得这个题太难了，因为它炮制之前、炮制之后确实差别挺大的。所以我们今天呢也特别想把我们的施工的这个方子当中，经过特殊的炮制的方法呢，向我们全国人民告诉大家。那么如果您遇见这种类似的情况，那么如果用到了这样经过特殊炮制的话，可能会药效更好一些，好吧？来，我们来看第一个呢，实际上就叫仙鹤草炭。那么在我们中医当中有这样的一句话：血遇热则行，遇寒则停，遇黑则止。遇黑则止，黑就是碳类的东西，是黑色的东西能够让这个脉管里流动的血能止住。能约束住。我看很多电视剧里面那些郎中，比如谁这个腿上受伤了，就拿一个黑色的像草灰一样东西给糊上。你说的确实对，草木灰啊，对。还有一些农村的地方用什么棉花灰儿，啊，还有一些东西用什么自己的头发给它绞下来。这个老百姓叫头发灰，其实是我们一味中药，叫血鱼炭。血鱼炭啊，这种呢，现在研究也发现啊，就是这样，这个灰或者这种炭类东西呢，它的吸附性、它的这个面积性，还有它的柔质止血性等等，也确实在很多方面的效果还是不错的。所以这是第一个，仙鹤草本身就是一味止血的一味中药。那么再加上它又变成了炒炭的黑色，就可以让这个出来的血告诉你说停。因为中老有咳血的表现，是的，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方子当中，我看到了上面有炒炭2个字，是的，然后是仙鹤草，是的，治疗这个咳血的效果就会特别的好。仙鹤草炭。那么第二一个呢，这个就是刚才我们观众说到的生地就是其实月月可以在这里面能够看见到2个，看见仙。大生地，刚才施老特别强调，就是这个病人啊，跟肝火犯肺有关。那么肝都有火了，你要怎么样给他浇点水，让他火不要太旺了。火太旺了，怎么样就欺负了肺，就让肺里的这个血就出来了。所以鲜生地本身呢有清热凉血的这个好的功效体现。所以为了多汁儿，我们尽量用新鲜的。再来看第3一个，这个丹参其实说起来观众朋友不会陌生，但是它有一个特殊的炮制的方法，叫米丹参。我们可以从方子当中来找到炒米丹参，是米炒丹参。用米来炒丹参，把这个锅呀稍微撒一点水，把这个米放进去，放在锅的这个边上之后呢，去加热，让米加热受热之后呢，把丹参放进去，然后呢均匀的这样翻炒，它就能从红色翻炒到后面颜色有点发深，有点像紫色了，这就叫米炒丹参。有的地方是用大米，有的地方是用小米。那么大米呢实际上是养脾胃，小米呢是安神。
那米炒丹参跟原来的丹参有什么区别呢？师老？丹参呢，如果生用的时候，它是活血的药，比如说我们冠状动脉，阻塞，或者有淤血的时候，就用生的丹参。但是我父亲这时候用米炒呢，就是要米炒完了以后啊，减低它的活血的作用。如果炒成丹参炭，它就有止血的作用。哦，所以丹参生用是活血，炒炭是止血。用米炒呢，就是可以这个减轻它这个丹参的寒凉不要让它寒凉，减轻它的活血作用，而发挥它安神的作用，就不伤脾胃了。好的，明白了。丹参是大家熟知的活血化瘀、清心安神的药对于预防心脑血管疾病有一定帮助。石金墨老先生的药方中，丹参用的是米丹参。施老告诉我们，这是因为丹参偏寒凉，很多脾胃偏寒的患者不适合应用。这时可以选择米炒丹参，不仅能够减少丹参寒凉，还可以起到增强养心安神的作用。那么，如何制作米丹参呢？我们可以取20克小米，贴在润湿水的不锈钢锅内，开中小火加热。当小米冒烟时，下入100克的丹参片，丹参和小米的比例也就是5比1。丹参入锅后不断翻炒，炒至丹参片颜色由红转至深紫色，再将丹参盛出，筛去米粒，冷却后应用。其中用大米炒丹参更适合脾胃虚弱者，用小米炒丹参则更能增强养心安神的作用。我发现这个方子啊，我会用复杂2个字来形容，就是对我来说，因为我是一个外行嘛，我看这个炮制的方法又多，对儿药也多，然后包括对这个病人的这个病情描述特别详细，针对每一种症状都给了相应的药，然后就得仔细的去看啊，这个对着的是这个，所以其实可以看得出来，我虽然用了复杂这2个字，但是对于施工来说，这是他非常用心的一点，面面俱到的一个方子，对吧，施老？这样一个药方啊，为什么我们不远千里到成都去接这个药方，去迎这个药方？那么这个药方拿回来，我一看，我也给他们讲，我说你看看老一辈的中医为什么效果好，疗效好，它就是认真呐，一个是对儿药的组成的认真，一个是它的炮制的认真。比如生地，他写大鲜生地各3钱，大生地是干的，鲜生地是鲜的，组成一对儿各3钱。下边带者时悬浮花，下边写着同包煎，2个药要悬浮带者包在一起，用一个布包在一起煎它。同包煎就是包在一块儿去煎。所以你看看中医，我们今天要学什么？学它对这个下药的认真。我们就希望年轻一代啊，继承下来这个咱们中华民族这个传统，希望能把老一辈中医的智慧，都吸收了。是所谓的传承，就像我说的医术传承、医德传承，就认真这俩字儿，就是医德当中特别特别重要的部分，也不是什么多么高大上的词语，就是认真，而且细节之处见真功。在治疗这个病，上心了，费事了，但是效果，它不单是治病啊，而且，它五脏都调了以后，对于中老啊。受益终生啊！它不但有治疗作用，也有养生的作用，叫轻身延年。对，讲到这儿呢，我们就特别拍了一个短片啊，就采访了一下钟老，看看他最近的这个身体状况怎么样。咱们听听钟老自己怎么说的。今年92岁的钟老，除了有些听力下降和关节退行性改变，身体各方面都很健康。血压一般来说呢，高压到了120最多。这个低压嘛70几，血糖呢空腹最多就是7，饭后2小时呢8点多9，那血糖很好。
钟老告诉我们，他每天晨起会做保健操，下午晚上还会根据记录的养生方子泡些养生茶喝。那么，钟老的这些保健习惯与处方中所记录的顺时养生有什么关系呢？我们可以看出来哈，接受采访的时候，老爷子这个中气十足，说话很有底气哈，声如洪钟。对，然后又说血糖又那么好，看这个样子行动腿脚都很便利。是的，我们刚才看到短片当中啊，提到了顺时养生这4个字，想问一下两位老师，这个顺时养生体现在哪张方子里了？顺时养生特别体现在了第2章和第3章的方子当中。来，我们来看一下这2张方子呢，可能具体的药物成分看得不太清，但是上面的那个时间啊，什么早服、正午服、夜睡服，我看这几个字大家差不多能看出来，而且2个方子共同的。这个早晨服的叫气管炎丸，那么这个方子呢，其实主要体现的呢是来祛痰、化痰，就是老百姓说我有痰堵在这儿，我难受，所以它是祛邪祛痰为主的。那我们就在想说，为什么我们的施工都是在早晨的时候强调吃以祛痰为主的这个药？说随着正午的阳光的向上。阳气的向上啊，包括我们脉搏呀、血压等等都在向上走的时候，哎，我们这个人就会感觉啊，怎么样啊？这个阳气生发的时候，你这个痰呀，怎么样也鼓动在你的肺中，老是一口一口的，所以这时候就以祛痰为主，趁着你的阳气生发，让这个不太好的这个病理产物痰怎么样呢？从体内出去。那么来看施工的下午的这个方子啊，正午服啊。然后呢，夜睡服这些方子共同的有的一些药，我们可以给大家简单来说一下，有3七粉，有白及粉，有牡蛎粉，这些啊其实更多的是以收敛为主。那我们就在想啊，其实过了中午12点之后，太阳。那么怎么样？阳气慢慢不足，阴气慢慢就要上升，所以我们人体也是一样，就像开始要到了下午，到了晚上，你要慢慢的开始收敛。所以收敛的药呢，就意味着什么呀？止咳也好啊，止血也好啊，固涩也好呀，补肾也好啊，我们要强调根儿的问题了。所以更多的下午和晚上用到了这些药的成分，这是我们施工可能想传达给我们的人一天的激素、血压、这个呼吸、脉搏，其实都在一种变化当中。那么要抓住它的一个大的规律方向啊，来给病人呢来去用药，效果会更好一些。有点是结合这个新陈代谢的规律了。早上精气神最足的时候，到了中午，然后到入夜的时候，阳气越来越少，阴气开始盛起来的时候，再怎么样去调整这个用药。那在这么多的这个粉剂当中哈，我们之前有预告过，说会讲到一个胃黏膜的创可贴，是这里面的哪一位呢？那么有些人呢，现在胃啊不太好啊，有点口气。那么我们经常看养生堂的朋友知道是什么呀？胃溃疡的情况非常常见。那么这个药的用法呢，就好像在我们的黏膜上贴上了一个创可贴，让我们的溃疡面能够更好的愈合。那还有一些电视机前朋友说，我这口腔老有溃疡，怎么样？吃东西的时候特别不方便，还有疼痛。哎，它也可以在我们的黏膜上呢，又像一个小创可贴一样，促进这个溃疡的愈合。那我们还有些人说了，哎，我现在这个皮肤上有一些皲裂啊，就是到冬天啊、秋天的时候会干燥裂口，怎么办呢？它也像我们的皮肤的创口贴一样，会帮我们更好来去愈合。就在我们的施工的这2个方子当中都有，而且2个方子里面都提到了。是的，对，然后既美容养颜又养胃，然后皮肤皲裂也管，口腔溃疡也管，到底是什么粉这么神奇呢？是的，这个粉末就在桌子上，颜色可以看得出来是白白的。它是什么粉呢？你们想看这个创口贴？我的黏膜的和皮肤的创口贴，给现场的月月做个手模。来，捂胳膊挽袖子，我已经等好了。来，我们来把这个粉啊倒在里面，少量的一点清水。真的能成膜吗？是的，这个很像我们包饺子。弄这么多别浪费了，我们找一个观众谁手干？对对对，那个戴粉色围巾的阿姨来。这个其实很简单啊，哦，它不用厚厚的涂一层，是吧？不用，薄薄的这样的。对对对，过一会儿阿姨自己就发现手上有一层膜已经出来了。月月的手很白，看起来这样更明显了。我们俩都是涂的是左手，是的，右手都没涂，对，就能感觉到有一边亮亮的，现在有点要崩皮儿的感觉，就紧紧的了，就有点像蛋清儿，要收敛的那种感觉。是的，所以它是收敛止血药。哦，也就是说，现在我们肉眼可见的这层膜呢，这是我们用来美容养颜的时候体现这个作用。但如果这个你要是吃到胃里面，
就能够发挥它口腔啊、胃呀、皮肤啊，它就像一个什么？它就像一个创可贴一样。明白了。来，阿姨您保持这个姿势不动，我给您颁奖。送给您我们养生堂行业独家战略合作伙伴泰克尔御品膏方提供的人参草本膏1份，然后阿姨这个您拿好，然后如果电视机前的观众想要的话，拨打屏幕下方的热线电话即可订购。谢谢阿姨，谢谢。如果是要做胃黏膜的创可贴的话，不能只放这个，还要配一个什么吧？我们刚才讲啊，白吉粉是收敛止血，强调止血当中这个敛字，收敛的敛。所以刚才月月一直说有点干，像浆糊崩皮儿的那种感觉哈。对，收敛相当于一个这个创可贴，但是光有一个创可贴还不够，像我们好多老年人这个溃疡啊、反酸水啊、溃疡面有问题啊、口腔黏膜啊等等，那你像这个中老这个都已经怎么样？口都破了，血都出来了，这种咳血。那3期呢是什么？散瘀止血，它更强调它的散瘀，而这个呢强调它的收敛，所以两者搭配在一起呢，就特别符合我们老师的特点，就是对儿药的思想。一个散啊，一个敛，但是两者共同起来怎么样来发挥止血的功效？明白了。所以在这儿给大家一个非常实用的小方子，这也是施金墨老师用的这个对儿药当中其中一对儿。然后我们在这儿发挥的作用就是胃黏膜的创可贴，用到的是白吉粉和3七粉，然后呢是白吉粉3克，3七粉3克，作用是保护胃黏膜。这个咱们怎么用呢？拿水冲服，拿水冲服就可以啊，就叫白吉3七粉。这个非常常用在临床上，对于像一些人有咳血、有吐血、有呕血等等的时候啊，这个止血的效果都不错。明白。然后针对的是胃溃疡啊，包括有一点这个胃出血的问题。当然在这儿我们要跟大家讲，这样的小方一定是辅助治疗。如果大家已经在非常正规的接受相应的治疗的同时，一定要坚持，而不是说吃这个小方别的药都不吃了，那可不成。这只是一个要查明病因。对，查明病因。然后这是一个辅助治疗的小方子。然后禁忌人群就是发烧外感的人不能用哈，这个原因是什么呢？他发烧外感的时候啊，那么你不能收敛。不能收敛，你一收敛发烧，一般咱们都要解表啊，散热，要散热，你用收敛的东西不太好。明白，这个是饭前还是饭后？然后包括什么时候用这个效果是最好的呢？像我的老师曾经说过，说呢，这个像这个粉啊，有的人如果觉得服用起来，他可能觉得冲服不是很方便的话呢，其实也可以拿，像我们北方人喜欢吃馒头，可以把这个馒头啊撕一点点这个薄薄的馒头皮儿，卷着这个粉把它吃进去，就相当于馒头皮儿胶囊。这样的话呢，其实也挺好的。就是其实是随餐一块吃吗？它更强调一个这个空腹止血的这样的一个效果，就接触黏膜面嘛。空腹好一点，空腹好一点，吸收的好一点。明白。另外3克量很大，你3克面儿不是说你要吞下面儿可能，你可以分3次，一天3次，6克吧就是1次2克。2克这样吃。对，这是一天的量哈。对，一天的量。明白了。所以大家就看自己的这个，一个是老人家吃的话，吞咽功能怎么样，不要呛到；再一个就是说。空腹的时候效果是比较好的。如果是一天3次的话，可以在早饭、午饭、晚饭之前先来2克这个粉下去，用汤水把它冲服下去，千万不要发生呛咳的情况啊，这点要注意好啊。今天我们一直在围绕一位92岁的中老在展开整集的讲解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张照片，给大家看一位96岁的长寿老人，大家看看，哎，这位老者有没有长得很像我们今天舞台上的哪一位嘉宾呢？有没有觉得长得有点像谁呢？这我们要给大家隆重的介绍一下，这是施小莫老师的妈妈。这位，这怎么称呼啊，李志老师？这个我们叫奶奶，施奶奶。所以这么令人羡慕的96岁的老人家是如何做到长寿有方的？我再跟大家预报一下哈，今天您收看的这期节目是我们的养生有方、长寿有方的第1集，明天是第2集。第2集我们就要跟大家分享一下96岁的施奶奶是如何做到鹤发童颜、精神矍铄的，有很多的小妙招值得期待，所以明天的节目千万别错过。今天我们一直在讲养肺
和长寿之间的关联。那么养肺在厨房当中能够有什么样的美食也能够起到养肺的作用呢？马上呢跟随我们一起走进由脂肪酸均衡的专利好油金龙鱼1:1:1冠名播出的养生厨房，一块去学习一下。谢谢施老，谢谢李老师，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谢谢。这春天的韭菜啊，就是特别的香，特别的鲜嫩，但是就怕塞牙，我得把这些老的地方都给摘掉。知识还不够全面啊？为什么呢？这个春天的韭菜啊，本身它就嫩嘛。是啊。所以这韭菜最嫩的时候，为什么这个叫春天的韭菜赛人参呢？是吧？所以说这个春天韭菜的话，第一它不会特别的塞牙，第二的话呢，我就是如果有点塞牙的话，我教您一个方法，它就不塞牙了。哟，这一上来就有窍门学哈！对啊，就是即便有老的这个韭菜，你也能教我们不塞牙，还特别好吃。是这样的。哎呦，有窍门！好，这交给您了，我就不摘它了。对。好，如果您着急知道哈，扫描屏幕下方2维码，关注养生厨房的微信公众号，提前知道答案了。我看我们张老师好像也准备东西了。对呀，你那有韭菜，我也得贡献一道食材呀。我给您拿了一个猪肝。那这个韭菜和猪肝的话呢，今天我就给您做一个这个土匪猪肝。哟。这么霸气的一道菜，这个菜的话，在这个，湘西啊，还有这个云贵川一带啊，就过去啊，就讲啊，这个故事是这样讲的，就是经常闹土匪，那这些土匪子在山里边经常打来打去，他都在山里边待着，那他就要做菜吃啊，他要吃饭的，是不是？时间长了以后呢，他们反而发明出来这种非常好吃的几道菜，土匪菜，土匪菜，对，土匪菜系哈，土匪猪肝也特别好吃。我得难为你哈，这个猪肝要是做的就是很鲜嫩，恨不得咬一口都能咬出汁儿来，然后一点都不腥，那才好吃呢。对，有方法吗？有方法啊，咱们首先第一点，筋膜去掉。这个猪肝它腥在哪儿呢？是腥在它的这个血液上面，所以说我们要把这个猪肝里边的血给它泡出去。就是要切成片儿，这样才容易把里边哈一些废血给泡出来。对，哎呦，说到这个猪肝啊，我是特别爱吃的。春天吃猪肝是不是特好啊？中医讲过以脏补脏，对不对？它其实更适合一些肝血虚的人。什么是肝血虚呢？比如说老年人呐，头发都很枯焦那种哈，掉差不多啦，或者是看东西看一会儿就累的，事务疲劳，有人爱抽筋儿。这种肝血虚的人就吃这猪肝非常好。我们除了吃猪肝之外呢，可以多吃一些入肝经的菜呀、食品呐，都可以。如果你眼睛干呢，磕点菊花，菊花清肝火嘛，还有枸杞、比如五味子都可以入肝的。好，我们把猪肝切成薄片儿，然后关键对，看好了，拿什么泡才能泡出这个腥味儿？去腥神器1，花椒。哎呦，以前还真是很难想到它，想到葱姜。对，对，我也知道葱姜，对。葱姜的话呢是去小腥今天咱们这个猪肝这个脏腥味比较大，所以说的话我们要放一点这花椒粒在里边，然后咱们现在再拍一些姜，拍一些葱，然后咱们加一些料酒，料酒得多点，对，多放一些。最关键的是什么呢？就是咱们要给它加入水以后呢，再泡个15分钟到20分钟，把这里边的血水和脏腥味给它冲出去。对，加水很关键。对，加水很关键。对，泡过去，一定要泡透。我们来处理这个韭菜吧，我特别心急，怎么能让韭菜不塞牙，还特别鲜嫩？今天我们炒这个土匪猪肝的话，我们只用它的第2刀，还有第3刀，我们只用这2刀。这个韭菜里边，对，这个韭菜里边最嫩的地方就是在这个第2刀。还有这个第3刀就特别适合炒，明白了剩下的话呢，这些我们也不要扔，是吧？我们做韭菜馅用。我们中医讲究是不是春天也特别适合吃韭菜？对呀，因为这个首先这个春天嘛，生发的为季节，所以呢，这个韭菜呢，正好它属于呢有点偏阳性，补肾阳，对吧？它入肾经，还入胃经呢，能温暖我们的胃阳，它还有一个清涩入肝，有生发的作用。好，咱们这个猪肝呢已经泡好了，然后咱们这个去腥的这个第2步，白酒，咱们要腌这个猪肝又拌一拌，然后呢咱们加入这个盐，咱们给它入个底味，好，淀粉，这是嫩的窍门吧？这是嫩的窍门了，对，干淀粉拌一拌，好。咱们既然做的是土匪猪肝，那我们怎么样体现这个土匪的这状态，是吧？是要拿刀还是拿枪？是要拿刀的，是要拿刀。拿刀的。拿刀的话，那我们是拍辣椒啊。哎，能不能拍辣椒？干嘛不切呀？这显得这个它菜的这个粗犷，给它切一切，然后咱们拍点蒜，1
一拍就好了。然后那个姜也是，啊，切一刀，然后一拍，啊，什么都哎，然后咱们这个料呢，现在相对来讲的话，炒的大一点，是吧？配料切好了，一个碗儿，做一点碗汁儿啊，放一点点盐，料酒，然后呢，生抽，鲜味酱油，然后咱们再放一点老抽，给它提一下色，然后放一点香油，当然土匪当时肯定没有这么多的调料啊。锅已经烧热了，咱们现在开始放入油，油温已经上来了，咱们开始放咱们的这个配料，对，咱们还差一点这个土匪一般的辣椒。辣椒的话呢，也不用切，是不是？那用什么呢？用手做，哇，好爽。然后呢，放入咱们的猪肝，放到锅里边一定要迅速炒开，为了保证这个猪肝的这个嫩度嘛。哎呦，颜色真漂亮，颜色已经变过来了，对不对？对，香味浓。对，千万不要放韭菜啊。咱们呢还是要先烹入调料。哎呦，关键点啊，大家记住了，不要那么快放韭菜。韭菜要嫩不塞牙，没错。炒什么时候放很关键。没错。咱们今天呢选的这韭菜呢，选的也都是不爱出汤的部位，是不是？对。不爱塌秧的部位也是，是不是？咱们给它放进去，迅速翻炒。哇，漂亮。关火出锅。行了，也就不到10秒，大家记住就可以盛盘了。这韭菜不能在锅里待时间太长了啊！我们中医经常讲顺时养生，这春天就1个多月就过去了，就这会儿我们养肝最好的时候，所以一定要尝尝这春。